姐姐跟弟弟要来比赛战斗陀螺了。好，姐姐用的是火花发射器，弟弟用的是圣战战神发射器。好，其实是那个的发射器。好，可以吧？没有，我都找不到其他发射器。来，开始了。他的发射器啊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不要吵。比个赛而已，不要那么生气。弟弟，好了、哦。弟弟干嘛一直笑姐姐？姐姐需要帮忙，你要帮她。耶！今天晚上我花了一分。好。姐姐怎么了？这第一场而已、啊，还有很多场。弟弟，你又换了什么？啊哟，你又给我 Bobbi Ware 给他装到圣战战神上面了。难怪姐姐会这样对你白眼。